我今天呢尝试过很多化妆刷，那这些就是我认为能让我化妆更轻松、更快捷的刷子，也是大家日常问的比较多的。那我就按照上妆顺序来说，底妆刷呢，我自己是会更喜欢这种形状，因为它可以很好的贴合到我们鼻翼啊、嘴角这些边角的地方。我今年呢就是也尝试了很多这种底妆刷，综合用下来，其实我觉得都差不多。但是要论刷型以及细节来说的话，我个人会更喜欢这把多一点。它整一个毛就是做的会比较偏薄一点，所以它铺出来的粉量会更少。同时呢，它就是大小刚好适中，它刷出来能让你的底妆很薄的同时，能够保证它的遮瑕力很在线。接着这两把遮瑕刷是我今年的意外之喜吧，因为我自己是不太喜欢用膏状遮瑕的，因为我觉得就是刷上去会有刷痕，那这两把就不会。像这三把这种比较薄的刷子，我是建议大家用之前一定要去开刷，这样子才能够做到无痕。那这两把呢，它就是整一个刷毛都是这种很薄的，所以它们两个就是可以帮我们把遮瑕上的很薄。那像这把大的话呢，我一般就是会在底妆前需要做一些肤色校正，比如说我眼下的大面积的一个黑眼圈的话，就可以用到它，铺得很均匀，然后又不用担心说会太过于厚重。那这把小的话呢，它就比较适合去做一些细节，比如说上完底妆之后，我还会有一些泪沟啊这种线状的阴影的时候，就可以去用到它。这两个呢就是来推液态遮瑕，它的好处就是它没有刷痕，同时呢又不会降低你遮瑕液的一个遮瑕力。本来遮瑕液它的遮瑕力就不如膏状的，就是用粉扑的话，很多时候就会把粉吃掉，就是上了等于没上一样。那这把呢，我就是会在底妆之后，我需要二次去遮盖我黑眼圈的时候，我就会用它，就是遮得非常好又很精准。那这把你可以看一下，它整一个形状是这种小三角的，所以它是更适合去做一些线状的，比如说眼下的一个泪沟的推开啊，或者是我们脸侧的这个纹路，它都能够精准到位，就不会晕的到处都是。接着就是修容刷，那这把之前分享过了，它就是晕染能力强到一些膏状的修容膏，它都能够轻松推开，再加上它整一个刷毛是这种比较密的，然后长度刚刚好，有一定厚度的，所以它就是能够晕得很自然，不是说很明显的一块的那种，再加上它的大小刚刚好，所以像额头这些细节它也能够处理到位。接着这两把呢就是来晕液态或者膏状修容的，这把的话呢它的毛就会比较硬，所以像一些膏状的话呢它就会晕得比较好。那这把的话它就是比较软，所以它就比较适合晕一些液态的。这两把呢都是这种刷毛这个尾巴的地方是这样收尖的，所以它这个尖头就很适合用来刻画我们鼻梁的这些阴影细节，再加上它这个刷毛长度，所以就可以把修容晕得很自然。另外这把呢就是用来上粉状修容的，它整一个就是刷毛有一定长度，同时是有一定厚度的，所以它上去不是那种很死板的一条线，晕出来就是那种很自然的阴影感，再加上它整个刷毛也是这样收尖的状态，所以像一些鼻翼啊这些地方它都能够处理得很到位。接着呢就是腮红刷，那这三把就是比较适合上液态或者膏状的，这两把呢它就是比较大一些，就比较适合做一些大范围的晕染。这把刷毛呢就是会比较软，所以它更适合去上一些液态的，它就是这种比较偏密一点然后紧一点的，它就很适合上膏状，就是膏状很多你觉得取不出颜色的都可以去用这一把试试看。这两把都是那种晕出来没有任何边界线，非常好看的。那另外这把小的呢就比较适合你已经大范围晕过，你想要局部去做一些叠加，或者是上在面中这块，因为你看它大小就是刚刚好。接着这两把呢就是来上粉状大范围的打底的，它就是这种斜角的嘛，所以就跟我们脸贴合的很好，它的晕染能力很不错，它不会说晕的像猴屁股一样，也是那种没有什么边界线的。接着这把它面积看起来很小，但是它晕染抓粉能力很不错，很推荐就是大家搭配一些断光腮红，更显色的同时呢能够凸显出断光腮红的光泽感。这个很好的一点就是像我自己的话，就是眼下经常会上一些提亮，用这种腮红刷有时候可能就是这块会白到上不去颜色，但它就完全不会。那这个小的点彩刷呢，我就是会在我画眼下腮红啊或者鼻头鼻梁这些细节的地方会用它，就是抓粉力好，然后晕染能力很不错。接着这个眉刷它就是刷毛是这种比较硬的，然后整个是比较窄的，晕出来呢就是很自然的雾融融，同时它的范围会比较窄，就很好的控制整个眉毛的大小，就不用像之前那种比较偏厚的，你可能画一条之后不敢再继续往下晕了，怕那个眉毛越画越粗。然后这个的话呢就是比较适合你去沾取一些深色的眉粉去画一些毛流感，它就是整个鼻长我觉得设计的很好，因为很多这种刀锋类型的都会设计的比较短，这个就握着很舒服，同时它的刷毛是比较有韧劲的，能够明显画出毛流感的。接着就是眼妆部分，这两把呢就比较适合来做眼部打底或者去上一些氛围色，因为它整个面积是比较大，再加上有一定厚度的，所以基本上你一上去整个底就打好了，不需要你就是一直晕的那种，非常省事儿。这把呢就是刷毛比较厚一点，晕起来呢会更快一些，然后这把的话呢就比较适合你去上一些不怎么显色的那种打底色，这把就是短一点，就比较
适合去做一些双眼皮范围的加深。接着这4把就是画眼睑下至的，像这把的话呢，它刷毛就是这种比较长，然后比较收尖的，所以你蘸取一些深色，你就直接画上去，它就是有那种很自然的晕染感，就不需要你后面再用这种宽的刷子去用别的颜色给它晕开，它就是直接一笔到位。那这把的话呢，它就比较适合你去在眼下去上一些氛围色，这样子去做一个打底勾勒。然后这2把就是一个配套的刷子，2个呢都是这种比较短而窄的。那这个的话呢，就比较适合你去沾取一些深色去画眼睑下至，它就是线条会比较明显。接着我会再用这一把去沾取一些氛围色啊，去把那个颜色给它晕开，这样子画出来的眼睑下至就会非常自然。它们2个的话呢，都可以用来勾勒卧蚕。接着这把小火苗的话呢，就可以用来提亮卧蚕啊，或者眼头我们这些高光细节的提亮，它都可以，因为它刚好就是我们卧蚕大小，直接这样一笔就提亮好了。这把眼线笔呢，我就是平时画完眼线胶笔之后，需要去把眼尾给它收尖拉长，我就会用到它。它就是比较短嘛，所以它画出来的线条就是会比较的细节利落。接着这把的话呢，我就是画完眼尾眼线之后，会再沾取一些深色的眼影，去把眼尾的眼线给它加深晕开一下，这样子会更加的自然。接着这把就是我定完妆之后，眼下还会有一些小阴影跑出来，就会用它去沾取那些多用粉，直接拍上去就能够遮得很好。它是这种斜角有一定厚度的，所以它沾取粉状就是能够增强它的遮瑕力，同时呢又可以很好的去晕开。像我脸侧的这些纹路也可以用它去遮得很好。最后这把高光刷，我每次跟大家分享各类型的高光用到的都是它，就是它刷毛比较窄，它的范围控制得很好，同时呢抓粉力又很不错，能够很好的去还原高光的光泽度。除了脸侧啊、眉骨，像鼻梁啊这些它都能够提亮得很到位。这把我已经分享过无数次了。